上面两位在演戏，可是下面两人却是名副其实的恩爱夫妻。昨晚大 S 在微博上晒出与汪小菲游长城的照片，两人手牵着手在长城的台阶上飞跃。大 S 语带幸福地调侃道，其实当个北京媳妇儿也不难，不就煮个饭飞个长城，落地后捡捡散了骨头罢了。半个小时后，汪小菲转发了该条微博，并与大 S 隔空传情，北京爷们儿平时也不太去长城，偶尔陪台湾朋友去一下也很有导游的感觉，特开心，甜蜜之情羡煞旁人。